我们手机落水的黄金抢救步骤，你学会了吗？世界。第一步骤，马上关机，避免烧坏主机板或是更多零件哦。第二步骤，把防摔壳还有 SIM 卡给取出。取出后呢，我们拿干的布或是卫生纸，把多余的水分赶快擦干。千万不要拿吹风机哦，因为这样会更快的腐蚀你的零件。最后最重要的步骤就是来找摩曼新创啦。摩曼新创可以用黄金5分钟的时间，赶快帮你抢救手机，让你焕然一新。想要学更多的小知识吗？点关注、按爱心，或是底下留言告诉我哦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